哦，你真早上班啊？哦。啊，当我出来运动安尼啦，安尼上健康。哎，咖啡。是啊，台南啊，这豆底香，我来这边拿豆，这豆底香茶。好好好，谢谢。这拉家己拉过来，拢嘛有够干。嘿嘿嘿，你又还是这是这个拿过来的。老师，有成功啊！哎，真够慢啊！谢谢。这个，一困醒就咖啡汤吃。哎，哦，你应该睡得不错哦。哦，太好睡了。
很凉，谢谢谢谢。烧油的感觉一定是比较不一样。囤货就是也。他们就是都会带你说那种冰桶有没有？啊，冰桶大又占空间啊，就像你说的东西吃完喝完可能就给它给定喽哦，啊，所以就是可能就里面放一罐结冰水，结冰水就是简单结冰一下啊，反正融化了之后还有冰水可以喝。对。哎呀啊，然后在 Seven 附近的 Seven 补给一下，对啊就好了。对啊，啤酒啊、饮料啊，或者是一些冷冻食品。所以那一集你有看哦？有，是你的忠实观众。哎呀，我想跟。大哥就是也是水手，对不对？要去举升，都要升起来看底下有没有损伤，然后重新做防锈。是。哦，这里的爱豚哦，好特别。经验的还不能聊。会啊，赢掉。会啊，我昨天才又载了600多。有可能。水手包。对啊，有的时候天气热，在营区有没有？这个直接冰的冷凉凉的，有没有？直接打开就可以直接喝了。哦，对啊。水手包。我自己喜欢喝酸的，所以这个东西。啊，他自己做在卖。对啊。哦。你如果是冷冻牛肉面那种调理包有没有？冰冻可以当冰用，是解冻就煮。等于整顶像是蚊帐的那种。你可以躺看看啊。对，它没有滚。对啊，我昨天洗完就开发新的，哇，质量到手量，应该是 OK 了嘛。个是来新的朋友啊，迄个令哥，我用即个炉啊落去烘烘卵，啊，伊迄落加糖，啊奶油，啊个肉桂粉，会芳，所以即摆毋是酸的，伊真芳的。这外国人安尼食啦，啊食这黑咖啡，对啊，食这。有啊，谢谢啦，我捧个上大了，我食捧个饱，其实捧个足饱了。
台杯子哎。哦。哦，来试一下。好，然后中后台稍微。谢谢，好谢谢。哎，不会不会。拜拜。